第49章，为什么？好，好，好，那就来吧，来吧！毁灭之神怒吼一声，身体骤然化为一团紫光，朝着高空攀升而去。生命女神就像是受到了他的牵引一般，也是化为一道背光，升入高空，转瞬间没入了云端，消失不见。我会拖住毁灭之神，你们尽快救出海神一家，请海神主持大局。生命女神的声音从空中洒落，她能够做到的也就只有这么多了。以熔念冰为首的众神同时点了下头，熔念冰一闪身就扑向了破坏神，七位元素神也是同时上前，各自凝聚出了自己的元素之力，迎向了七位原罪神。大家都是一级神底，八位对八位，整体势力之强可想而知，在神界之中这也是惊天动地的大碰撞啊！在神界之中一共也就只有18位一级神底，如果加上熔念冰威胁了神底之位的存在，那就是19位，而此时在战场之上就有17位之多，只有两位神底不在，这两位一级神底一个是海神，另一个则是神秘莫测的时间之神，可以说眼睛了整个神界最庞大的力量。情绪之神拉着蝶神的手，没有参与这场战争，而是转身朝着那个神境堡垒的方向扑了过去，目标所指正是囚禁着海神夫妻的地方。是的，只有将海神救出来，他们才能够真正的扭转战局。毁灭之神一方八位一级神底出战，其他的二级三级神底却没有动，居然没有任何想要阻止情绪之神的意思，任由他们夫妻飞到神境城堡。飞到窗口，情绪之神惊讶地发现海神并没有等待这里，也没有关注窗外的局面，心里不禁一沉，因为他们都不知道在他们离开这段时间究竟发生过什么，如果海神遭遇到了什么不测，那该怎么办？可是之前毁灭之神不是说不会伤害海神一家的吗？武童，情绪之神向身边的唐武童呼唤道。唐武童眼眸中亮起两团紫金色光芒，额头上海神三叉戟符文开始闪亮起来，但是当着符文闪亮的一瞬间，唐武童脸色却是变了，因为他惊讶地发现自己和父亲相连的神识竟然出现了剧烈的波动。神识剧烈波动也就意味着思想的波动，而且他能够感觉到海神的气息竟然十分的紊乱，这是怎么回事？高空之中，毁灭之神和生命女神相对而立，彼此看着对方，眼神十分复杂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你一定要来？你留在生命之森中等待这一切的结束该有多好？为什么你一定要来呢？在我做出决定之后，我从未要求过让你和我一起进行的事件，因为我了解你的性格，你是不会同意的，所以我只是请求你不要离开生命之森，只是在那里等待这一切的结束，不是很好吗？生命女神目光凄迷地看着毁灭之神，轻轻地摇了摇头，柔声道，对不起，是我不好，我不是一个合格的妻子。听了他的话，毁灭之神身体震了震，有些惊讶地看着他。生命女神喃喃地道，作为妻子，无论你做什么，我本来都应该站在你的身边支持着你，可是你我本性是截然相反的，如果这件事我支持你，就会动摇我创造的根本，那样的话不只是神界将会有大难临头，就算是我们所掌控的下界也会如此。生命与创造是各个世界保持稳定的根本，所以我不能支持你做这件事情，对不起老公。如果说之前毁灭之神气势惊人充满愤怒的话，当生命女神叫出老公这两个字的时候，她的气势骤然衰减了，看着生命女神长叹一声，轻轻地摇了摇头，我从来都没有怪过你，
你的苦衷我又怎么会不知道呢？我们是夫妻啊，所以我才让你留在生命之身，只要你不插手，我就已经很满足了。当时你不是已经答应我了吗？为什么你又出现在这里呢？如果没有你在，他们甚至连和我对抗的念头都不会有啊。生命女神猛地抬起头来，目光灼灼地盯着毁灭之神。那你告诉我你是不是动用了神剑之地的力量？毁灭之神脑后的光轮轻轻地颤动一下，声音也是戛然而止。生命女神痛苦地闭上了双眼。为什么你要动用那些力量啊？你知道不知道这可能带给神界什么？你是神界的执法者啊，怎么能吃法犯法呢？毁灭之神突然怒吼道：没有，我没有动用那里的力量，我没有。